我操，晕过来了！我操，晕过来了！哇，这有晕的味道吗？哇，这有晕的味道吗？哎呀，太有实力了，哥！有人没？我又回来了。哎，这个，别打我了！鳄鱼在干嘛？这鳄鱼太有实力了，我操！笑脸，月光下的圆舞曲，你我一起表演上天。
如果每晚给你人流量的时间，总特别写着我们没看完的影片，离开后的时间你是否还失眠，从不熬夜的我也明显黑了眼圈，你送的玩偶依然陪在身边。相比直观的风景，更有意义的往往是预料之外的相遇。同样是一座城，每个人都有自己能讲的故事，所以别急着赶路，去感受路。他们说今晚的夜色很好，应该有个人对我来撒娇，我说这样的
兄，你到底是怕我偷袭，还是没有看够？爱人像小孩，怕一个人孤单，便知道強いふりしてももう無理、涙で夜景がゆらゆら。河山万里，愿与君同守。我自关山点酒，千秋皆入喉。更有飞雪着与风云谋。我是千里故人，青山应白首。年少有节，银枪乘风流。これが北の勇者とはな、つまらん。それもあれば別の方でだ。うん、人影危険種か。だとしたら運のないやつ、機嫌が悪かったところだ。私が相手だ。運命というのはわからん。何かいきなりこの展開なんですけど。こういうことはしないな。そんなことはないです。
Oh,